这一路上走走停停，顺着少年漂流的痕迹，迈出车站的前一刻，竟有些犹豫，不禁笑着，近乡情怯，仍无可避免。而长夜的天依旧那么暖，风吹起了从前。从前初识这世界，万般留恋，看着天边死在眼前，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。如今走过这世界，万般留恋，翻过岁月不同层脸，猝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。我曾难自拔于世界之大，也沉溺于其中梦话，不得真假，不做挣扎，不去消化。我曾将青春翻涌成她，也曾指尖弹出盛夏，心之所动，且就随缘去吧。哎，别给他倒，不能不能喝酒了。对，别让他喝了，每回喝一口就闹事儿，那没样。来，喝这个啊，这不发胖，喝吧，可劲儿喝啊。小雨，这我们四个也很久没有好好的坐在一起吃顿饭了。上回吧，老夫跟吃枪药一样，再上一次嘛，你这屁股还没坐热就走了，这次可不能再走了啊！你放心啊，今天谁都叫不走我。行。小雨啊，明儿你就进组了，这次啊，我们都不能陪着你，你呢就只能好好的照顾自己。来，姐先敬你一个，祝你一切顺利啊！一切顺利。哎，顺利。这次拍完王导的戏，小你要再回来的话呢，地位可就不一样了。你可千万不能把我们给忘了呀！这话说的，不能忘，我也不敢忘。都说嘛，同苦容易，同甘难嘛。我就怕你再回来吧，就瞧不上我们这种野路子了。不是牛奶，你接着说呀，怎么怪里怪气的？这不挺高兴的事吗？对吧？他进组了，然后终于尘埃落定了，你说点喜庆的。是的，就是，那个，我从彭导拍到现在的王导，从男3号到男2号，这也算我跨了一大步。哎，这个军功章上呢，有我的一小半，有你们的一大半。听我的话啊，听见了吗？你忘不了就好。小雨，有你这句话，我心里就放心了啊。你随便我。哎，来，哎呦，哎。哎呀，少点，哎，少倒点。哎，好嘞。你们呀，就踏踏实实的在北京等着我凯旋归来，我们的好日子还在后边。我相信你，敖泽宇。你相信？你拿什么相信呢？人这一辈子变数多了，别得意忘形啊！日后自个儿抽自个儿嘴巴。哎，老头，你这那么好的日子，你怎么说话那么丧呢？不是，怎么着，老福啊？来呀，今儿咱俩是不是得好好喝点啊？啊，省得到时候我这一走，你又觉得你自己能个儿了又。啊，又喝啊！我告诉你，我这辈子喝的酒比你喝的水都多，知道吧？行，今儿我好好教训教训你。走呀！哎，走着。不是，你俩少喝点，明儿还坐飞机呢。哎，坐飞机又不是开飞机。不是爸，我还没说你呢，你老头了，你能不能别逞能啊？哎，你们说说啊，老福这么大岁数了啊，跟一小伙子拼酒，你说他输了吧，无地自容；赢了吧，胜之不武啊！哎，我们宁愿胜之不武，我也绝不丢人。爸，弄死他！走。
这喝呀，这不行了，你这是？不行，刚刚开始啊！你俩有完没完？啊！别喝了行吗？这一喝完酒就跟亲兄弟似的，不喝酒的时候就不认识。你俩人格分裂呀？管着吗你啊？俩老爷们喝酒，你姑娘就别过乱。高兴，喝点怎么了？真是。我干嘛？福子，我呢，马上就会成为一个真正的演员了。我知道，而且我还有你，你说我是不是应该高兴啊？哎，你高兴不高兴的，跟我闺女有什么关系啊？走，屋里接着喝。较劲是不是？你真是我跟你说，没老胡啊，咱俩这还有没有酒啊？不是，你没有什么？有碗够。哎，你别进来，你这我们俩。别喝了！俩还250。哎，我问你啊，刚才在外边，你叫你自己什么来着？哥哥。啊，怎么了？咱俩认识到现在，你就老夫老夫的叫着，啊。临着走了，咱俩得论论辈分呢。顺带着，我也教导教导你，自个儿进组，别见谁跟谁横，啊。就算你要跟我论辈分，我也得跟着福子叫吧。那现在可好，我呢管你叫哥哥，那福子管我叫什么？叫叔叔。啊。什么？你不嫌膈应，我心里边害怕给我自己折寿，知道吗？哎，老头。我发现你最近这看我看的有点紧了，什么意思啊？那么怕我把你姑娘拐跑的？你小子也得有那本事啊！差不多得了啊，老婆，你姑娘年纪也不小了，你还打算拴到什么时候？早晚不得嫁人吗？拴他干嘛？再说了，我也拴不住啊。我告诉你啊，要说这世界上只有一个人希望他过得好，那人就是我。要是只有一个人希望他恋爱嫁人，那人肯定还是我。但要是他恋爱嫁人的对象是你，不成。为什么不成啊？我一表人才，我这马上事业也要有成了。你这我的人品，你也算是考验我，基本算是满分了吧。最重要的是我跟你闺女，我们俩的共患国难，有感情的基础，哎，你那个剧本里边是不是有亲嘴的戏？亲嘴是不是得培养感情啊？培养感情是不是得眉来眼去啊？你瞅瞅你说这话，什么叫眉来眼去呀？就那咱不说我们这行业啊，你就说上班的吧。那一般上班的也有类似情况啊，是吧？没事跟女同事一块吃个饭啊，那碰见女客户那也得握握手啊，那也得，这差不多的性质啊。差远了啊！哎，这握手和亲嘴儿能一样吗？啊？借着演戏谈情说爱，万一你要入戏太深出不来了呢？万一就是能出来，可你就是不想出来了呢？给我打住，别说了啊！我算看出来了，你
就把我当做一个臭流氓。你是不是流氓我不知道，但是你这工作啊，实在让我没有安全感。哎，福子整天看着你跟别的女的跟这谈情说爱，回到家里还得冲你笑，他笑得出来吗？安全感是人给的，不是职业给的。那照你这么说的话，干我们这行的都别谈恋爱了，一辈子单身啊。地球有4季，人呐，也是一天一个变。好好拍戏吧，等回来再说。再撅一瓶啊！我跟你说不让你喝怎么着，你还非要喝？你不知道我爸年轻的时候他的这个外号吗？真不知道啊，东四福哥啊，说800遍了。还有一个呢，东四武松。什么？东四武松？你就听这名儿，你还敢跟他喝？你也真有这胆量。哎呀，我说不让你来吧，你非要来，这一会儿回去打车就得100多块钱，你不是最心疼钱了吗？我答应过你，以后你坐飞机我都陪着你的。这次我不能陪着你了，我总得给你送到机场吧。打车的钱算公款进你账上啊。行，你打一欠条，好吧？反正你那儿一堆呢，也不差这一张。你怎么不看风景了呀？你上回把这边的风景全都看了，你这回也得把那边的看了，不能落下呀。还真看。不了。等我拍完戏了，回来的时候，你还会去机场接我吗？打车的钱算你欠我的。师傅开慢点啊。福子，以后我坐飞机的时候，你都会陪着我，对吧？废话，我不肯定是陪你。等你以后通告多了，那就是公款出差，我又能坐飞机，我又能省钱，这种好事我会给别人吗？从今天开始呢，咱俩就要朝夕相处了。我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呢，你多多指教啊。我就是想坐在你旁边，心里踏实。
好，停。好，这边怎么样？哎，再来一遍。啊，行。再来一遍。行。好，来，所有人做准备。来，各部门检查。来，准备。开始。好，停。到这边怎么样？看这边怎么样？你这个速度再快一点，高兴点，高兴点。行，好吧。行，高兴。再来一遍。好了，来，先调整一下。来，准备。来，所有人做准备。喂。没有的，等你电话呢。佳佳。怎么不预约就来了？上次那顿饭吃的挺有收获啊。特别有收获，所以我今天又来找你，让你多教教我。哎，你等会儿我。学校区域不准鸣笛，知道吗？为你鸣笛，我都认了。上次对我横眉冷对的，说什么狼来了，别以为我会轻易原谅你。我这不是来求你原谅的吗？请你吃顿饭，重建一下感情。行吗？等着，约我的人多了，看我能不能给你加个3。谢谢。佳佳。他怎么来了？请我吃饭呗。我这人吧，雨露均沾。今儿小哥哥主动来道歉，我得给人家面子呀。那还得有个先来后到啊。你们俩都是不请自来，机会均等啊。再说上次不是跟你吃过了吗？这次也该轮到人家了。行行行，那以后呢，他135，你246。玛丽苏电视剧都是这么演的，怎么样？那就这么决定了。拜拜，鹏鹏，再见。你别光吃维 C 啊，就我一个人吃也太有负罪感了。我这一到冬天呀，就特别容易感冒，我得吃片维 C 预防一下。你也没有回答我刚才问题呢，这牛美丽为什么跟我结啊？我可是为她好啊。我还想要一份甜点。服务员，先生，您还需要点什么？所有的甜品各来1份。好的，先生，您稍等。
你在哪儿学的这些霸道总裁的招数啊？我跟你说，对牛一你可千万别这样啊，他会立刻翻脸走人的。我这奉献款呢，怎么还遭人数落了？你是中央空调，人人奉献，他是暖宝宝，定向温暖。他跟你生气这事儿吧，按我分析，应该是跟他的过去有关，比如说他初恋。这年纪轻轻怎么什么都懂啊？哎，就这么点事儿，怎么就跟初恋挂上钩了？那初恋毕业的时候挂科，求牛一替考，被发现了。那男的咬死说是牛一自己主动做的，把自己摘得一干二净。这还能摘干净？架不住牛一自己认了呀。本来是要被保送出国的，结果资格也没了。那年代，出国好像是件挺大的事儿呢。这可不像牛美丽。你别看他平时张牙舞爪的，其实他就跟螃蟹似的，壳硬心软。后来呢？后来他还想继续犯傻，但人家没给他机会，把他甩了。所以我说呀，这学音乐的男人呢，没一个是好东西。我以前学过音乐，学啥呀？鼓。噼里啪啦的他都不喜欢。那他喜欢什么呀？葫芦丝啊，忧伤，国粹。你还别说，我小时候跟我妈学过。张小北找你干嘛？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，爱美之心，人皆有之。肯定是问牛美丽的事儿。这是商业机密，不能告诉你。我呀，可是有职业道德的人。那你不是应该跟我更近吗？怎么都不分远近亲疏了都？就是因为跟你更近，才能无情的批评你呀。自己成绩不好，不从自身找原因，反而去打听一些成绩好的同学的八卦，这样能有助于成绩提高吗？哦，又哦。我上次让你改掉这些哦啊这类的语气词，多傻呀！牛一最讨厌的就是笨蛋了。那我怎么说话呀？40多年了，我改不了。你可以说，是吗？对呀。哦，既不傻，可爱，还显得你样。羊吧，羊那是牲口。样，年轻，英语年轻。年轻，那我试试，你听着啊。是吗？对呀。哦。行，你还是别说了，你最后那声真挺像羊的。咱还是换个路子吧。你这情况啊，得私人定制。那你就给我私人定制一套呗。我那天看了，赵小伟那车挺好的，我打算换一辆比他更好的。不是吧？动真格的了？为了牛一都换上车了？你不怕赔了夫人折了兵啊？我把我这车搁瓜子上一卖，然后去直卖店买上更好的，要不了多长时间，加不了几个钱，就等着恕我鸟枪换大炮吧。行啊，你这机灵劲儿倒跟牛一挺般配的。般配啊！来，服务员，那菜快点儿。是否已经拥有你离开的出口，变成我的缺口？
在下雨的时候，总有人要厮守，还见不得离愁，别和往事战斗。那小子走1个多月了，怎么样了？哟，你还知道惦记他呢？嘿，这话说的。哎，请问您是福子小姐吗？哦，我是。这是您的花，请签收。谢谢。请问福丰富先生是？啊，我是。这是您的花，请签收。这没弄错吧？啊，没弄错。哦，好，谢谢您。啊，没事，好，再见。哎，再见，再见。我的花比你多。我花干嘛呀？是能当饭吃还是当衣服穿呢？收到了。啊。请问小姐送我花啊？哪有为什么呀？我就是想送了呗。今儿又不是什么特殊的日子。你哪那么多为什么呀？10万个为什么呀？你那么送了就收着呗。哎，来了！快点！准备啊，快点！来！来，预备，开始。12掌一定2次。慢慢的流，掩盖不住的口，破裂在我的心头，要说些什么？你早已不在乎。爱上的你，将一切都抹去，我静静悄悄默默淡淡的止住呼吸。是这样吧，我知道你要离开我，却无法去停止，让眼泪掉下来。无法接受轻而紧触的痛，泪水不停地滴落，还有些什么？你早已不在乎。你在我心里是最棒的。加油！我跟你说，算命说了，我特有福，你好运在后面呢。好运是有的时候会少一点，然后有的时候会多一点，但是好运可以攒呀。你加油，你努力呀，对吧？好运总会降临到你的头上的。
我正在去机场的路上呢，咱俩北京见没？好，我爸说了，这个出门饺子回家面，他已经给你准备好炸酱面了。看来他是想我了。你呢？想我没有？废话嘛，我等会儿晚上去接你啊。你就在家里踏踏实实走着吧。啊，我也不喜欢接送的。不是走的时候不是说好了吗？这样，车费呢照样报销，人不用来了，怎么样？觉得捡了一大便宜吧？那祝你一路平安。你就不想早点见到我啊？两情若是久长时，又岂在早见一刻？也对。哎，彭导。喂，小雨吗？是啊。杀青了是吧？在北京吗？我这刚到北京，我正在高速路上往城里走呢。那太好了，那个什么，有时间过来我酒店喝茶，聊聊天，好吗？行啊，那你把地址发给我，一会儿咱们酒店见。啊，那好，等我一下午发给你啊，待会儿见啊。OK， 拜拜。来，小雨，喝茶喝茶。哎，你说咱俩还真是有缘啊！我给你打电话，你在北京了。尝尝这个，这是我珍藏了50年的普洱。哎呦，导演，您给我喝这茶，这确实有点浪费了。我这人也不懂茶，我这随便喝点就行。你看你，当初我可以教你，对不对？就像当初我给你拍戏一样，不也是我教你的吗？对不对？现在你说说这个茶，对吧？红粉送佳人，宝剑当然赠英雄了。这个茶，配现在的你，那真是好极了。导演，可能我这原来被您给骂惯了，您突然对我这么温柔，我这还真有点不习惯。你看，你还记得我骂你啊？那我可是受人所托。是，你别理，我把你拍好了，对不对？如果论功行赏，那我排第一个呀。哎，导演，这实话实说，在我心里面，我一直都特别感激你，真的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小雨啊，我就不拿你当外人了，这是我的新戏，合同都带来了，你就是我的男1号。这个故事特好啊，但是呢，剧本还在改。写好了，然后我就拿给你，好吧？来拍就行了。这个价钱你说啥就啥，只要签了，你就是这个男1号。啊。咱喝杯茶啊。你喝不惯是吧？不。啊，我这还有那个什么碧生园的长青茶啊，你看。哦。正好上次咱们增肥，1年增得很辛苦啊。那这部戏呢，可能还要你减一下，你没问题啊？那个导演，我觉得要不这样行不行？就是您的剧本写的差不多了，您先给我看一眼，您觉得呢？是吧？我觉得看一眼咱们就更清楚一点了。那个最不巧的是什么呢？我今天啊，我还约了个别人，所以我今天就不能多留了。那个等您剧本写的差不多了，您随时给我打电话，咱们随时再约。我就先走了，今天啊，导演。你来的那么急，走的那么快，哎呀，泽宇啊，这茶叶给你带上。哎呦，拿回家去给家里人喝，拿着，带回家正好。这个碧生园呢，真不错，没事，皮肤也好。那我就不客气了，谢谢导演。考虑我那个，谢谢导演，好吧？谢谢导演给我机会。我送你。不用，您不用，您继续喝茶，我就先走了。再见，导演。这茶好喝啊！好，谢谢导演。50年啊，记住啊！哎。
来了。哎，我说你是不是笨呢？啊，你就不知道往这后面看看啊？怎么了？不认识了？咱们俩可有半年没见了，你这反应是不是有点冷静啊？这光天化日的，邻居街坊都能看着呢。我看着了，我才不松开呢。我万一真的是做梦，我一松开手你就不见了。哎，干嘛？疼吗？疼啊！哎，那就不是做梦。你干嘛骗我啊？你跟我说你回来。那我要提前告诉你了，这还算惊喜吗？你瘦了。瘦了，不显得更帅吗？那我是不是又胖了呀？抱的还跟棉被似的。你先赶紧先喝口豆浆，给你把面赶紧拌好。哎，这豆芽，多要点。行，你放什么都行啊，只要是你拌的，我就都爱吃。我嚼烂了喂你吧。哎呀，拌这么好啊，我的，谢谢。老佛啊，行不行啊？啊，那什么都给我抢啊！我这在外边风餐露宿半年了，我这好不容易回来，你就不能让我感受点家的温暖吗？我还天天在环路上等着呢，有谁给我送温暖了？来，拿这个给你换，50年的普洱。哎呦，这么好的东西哪儿来的呀？偷的。来啊！这个肉更多啊！给，你看看，还是我闺女啊！我自个儿来。好，不像有些白眼狼啊，就知道换。那句歌怎么唱来着？我拿真心换绝情，行吧？哇，哎，走一个吧。走一个吧。熬着。来，好。哎，我箱子里炸酱面。先吃口面，咱们再招呼螃蟹。最近这边总是晴朗，空气很暖，别挂念。爸才怎么了？好长时间不见了。我跟你说，你以后不要再给我惊喜了，不需要你对我撒谎。这叫撒谎啊！就算这是个谎言，那也是个善意的谎言，知道吗？不是我说你怎么变得那么不浪漫了呀？啊！我这为了早点回来。我这早上5点钟我就爬起来赶飞机去了，我这不就为了早点见到你吗？啊，那我还错了。我知道，但是谎言不分善恶，你善意的谎言说多了，信任也会减少的。我宁愿要残酷的现实，我也不想要善意的谎言。简简单单的，我希望咱们俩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，简简单单的，这样。我也不用猜你在想什么，你也不用猜我在想什么。福子，今天的月
月亮真美。我也想你了，特别想。胡子，让那小子自个儿干吧，赶紧过来喝口好茶。行了，快去吧，我刷。过来。嘿，地道啊，真地道。赶紧的吧，洗手了吗？喝这种茶就得洗手漱口，燃香静坐，知道吗？哎。怎么着？茶喝多了吧？管着吗？我较少。老福，你就是跟死鸭子似的，嘴硬，知道吗？那么大一块茶砖，那且泡着呢，你这一下冲8回，那喝的能睡着？切，懂什么呀你？遇上这种老婆儿，起码奔8号了走，那才有味儿呢。嘿。哎，也没告诉我呢，这么好的东西哪儿弄来的呀？彭永康送的。彭永康，就之前拍烂片那导演。哎，人家对我有知遇之恩，咱能不老这么说人家吗？得，哎呀，好赖才是一导演是吧？那凭什么送你东西啊？嘿，我可不是之前那小演员了啊！告诉你，这回是他有事儿求我，我这一下飞机立马就给我薅过去了。嗯，让我演他的戏，男1号，而且钱随便要。忘了多久的好久不见，曾以为再也不见，青春的执着坚决，换一张笑脸，放下痛过的月月年年，回避的记忆断片，此刻交叠了视线，不再是解不开的结。我们都如爱所愿，不再是一厢情愿，遗憾轻描淡写，流失坏的泪，从此没有心事了，如爱所愿，学会自己和解，成为被幸福爱的人。